样也不会炒，那样也不会做，马上养海期了，就没得再教你怎么炒了，就在教你，学会了，你知道吧？学会要有奖励的。你知道我喜欢要什么吗？这是醋，这是料酒。能不能给我个奖励啊？奖励我个双击行不行？行不行？哎，锅盖上哪去？拿锅盖。关键得盖上，然后给双击，双击。来了啊，吃饭呢！哎呀，哎呀，说这玩意儿。弄点汤，舒服。你们吃饭没有？过瘾。船上的生活就是这样子，简简单单。没那么多，就它呀，别双击呗，又跑来看我吃饭了。哎呀，轮到爆头了！哦呦，哦呦，哎呀，去你哥的！这玩意不好使啊！吃它必须吐点沫，这家伙真吐啊，不是假吐啊。给个双击啊，行不行？给一个啊，那么小气每一次啊，是不是？哎呦呼，哎呦呼，哎呦呼，这大扇贝，哎呦呼啊！这叫扇贝肉，知道吧？肉是肉，黄是黄，什么东西都能看得到。还有，你看这个肉，我就给掰给你看看。哦，这边。给个双击，给一个，来了，接着给整完它。不能浪费，对不对？好不容易弄回来，呀。真舒服，香，这么辣，给个双击呗，给一个，好不好？行不行？